炒临沂炒鸡，首先要喊出我们响亮的口号：起锅烧油！4斤的鸡放入3斤花生油，10斤多转鸡圈运锅，这样炒鸡的时候不容易粘锅糊锅。待到油温7成热，再次微微冒烟时，把咱切好的姜片横过去。要想炒鸡姜使劲炸炸香，咱再转上它99-80圈。我前女友那可是新疆的脖子，内蒙的肩，还会跳舞转圈圈。这时候和女朋友一起唱爱的魔力转圈圈，一拍把女朋友翻晕她。把姜块炸的焦黄黄、金黄色的，放入2片八角、1片白芷，去香增腥。然后咱把前女友她老公吉米轻轻给送的刚杀的小鸡端过来哈。呀，这是什么造型？怎么那么多腰子？咱还是先把前女友最喜欢吃的这个鸡腰子给拿出来哈，再把这鸡心鸡肝也拿出来放一边，然后按这个造型直接把鸡倒锅里。家人们记住重点哈，咱把鸡肉倒锅里，要紧的先别翻炒。咱只需要把它往四周摊一摊就可以，让更多的鸡肉和锅有充足的亲密接吻的地方，让它们亲个2分钟，再把它翻个个，把另外一面再煎一煎。这样2面都煎定型之后，咱就使劲不停的翻炒，不停的咯楞。这时候咱是动作要快，姿势要帅，晃动摇摆，用我单身30年的手速使劲翻炒起来。等下出来了的，出来了，那咱就不要了。咱把这鸡肉的水分都给它煸出来，鸡肉炒到金黄色，鸡皮皱巴巴的。我老两鸡腿你看看，就这个样子。你望这2条鸡腿也太漂亮了呀！鸡腿咱多大个，这样啃起来才过瘾啊！咱炒的你听到锅里啪啪炸的时候就行了。然后咱把前女友给敷好的99-80粒的花椒搞里头，你可得服清楚哈，是多一粒也不行，少一粒也不管。再把这干辣椒子给它搞里头，能吃辣你就多放点，不能吃辣你就白偏弄哈，不然辣的你上边下边都疼，到时候你找谁可也没用哈。咱把这花椒辣椒的香味都给它炒出来，然后呢就调成小火。整个炒鸡的灵魂来了哈，咱放入这正宗临沂特色炒鸡酱，精选花椒，传统手工晒制，没有任何添加，酱香味非常浓郁。3斤的鸡放2勺，4斤的鸡咱放3勺就可以了。使劲翻炒，咯楞，把这个酱香味给它炒出来，让每一块鸡肉都包裹上这个炒鸡酱，然后倒入1勺红烧料汁或者老抽，给鸡肉上色，再偷偷的刺上一圈我珍藏的80年的料酒，使劲这么一翻炒一咯楞，俺这个鸡酱滋嫩了，这酱香味脑现在就上来了呀！这时候不管你是走大路的、逛商场的、南来的、北往的，还是哈尔滨的、香港的，都能闻到这个香味啊！你望这小腿要不合二斤，能对得起这4斤的小鸡吗？然后咱就加上一暖壶，土热的娃哈哈纯净水。家人们再记个重点哈，咱只加热水，不加凉水或者温水，那样鸡肉容易发柴发硬，不好吃。再把我这小心肝放过去，心肝不要提前炒，炒的容易发苦，还光酥。大火烧开之后，4斤的鸡咱放上这么满1平勺盐就可以了。像其他鸡精、味精、炒鸡粉、白糖、酱油、味达美咱就都不放了哈。要是饭店里您就把我刚才说这些一样都再放上1勺提鲜，然后把我这2个蛋放过去烫哈，烫个2-3分钟给烫糊就行，可别给烫破皮哈，那样就不好看了。你望望这鸡腰子多好呀，那这个不是太辣馋了吗？前女友没看这个那不都得想我吗？中火炖上20分钟之后，咱把这料渣子都给它捞出来，不然吃的时候啊满嘴都是花椒辣椒，特别的烦人。俺不知道你女朋友喜欢吃吧，反正俺前女友每次都让我拖的干净的，不对，让我挑的干净的。大火把汤汁收浓稠，然后把切好的配菜、辣椒、葱、小米辣全都倒过去，翻炒，咯楞，咱这正宗临沂炒鸡就炒好了。但是不焯水也不加啤酒，鲜鸡生炒，原汁原味啊！你望这小腿啊，就是给我金山银山我也不还呀！还有我的前女友，你望。